您说你呀、啊，也是职场上拼杀多年的高知女性对吧？怎么到了儿女婚姻问题上这么愚昧庸俗呢？我不是不乐意，天天给我寄这么多，我干不干活了我？啊,啊？喂，妈，怎么还生气了、啊？ 进来，队长。旅长说又来了，说什么？啊、呃，旅长说让您开车带我去复查一下，顺便我们一起去看看小军。啊。 拿着我走吗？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没有队长。长，你让我拿着干什别客气。不是，拿着拿着。不，我刚才没看，我真的没看。选一选，真的没看。队长，我是给您。收着，收着，收着。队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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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先换衣服去了，队长。这眼睛都粘上来了？ 伤口会不会怎么样、啊？没有。那你考核的时候要死了样。哎、呀！要不然怎么显出你的出色？来、嗯嗯，小军的情况漂亮。 嗯、<来>问问你，明儿打电话问他，我有点怕。幺三九四四八，夏医生那边好我有张云驰话，我问他干嘛？夏医生，你叫什父亲。我心里这个子能取出来，你心里没那个？ 早晚一会去。喂，是我。房子已经在找了，不是房子的事，是小军的事。 你都知道了。失败的原因目前还不是很清楚，我也不知道情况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或许临床就是这样吧。即使做到了百分之九十九的准备，也依然会有百分之一的意外可能。我们正在制定二次手术方案，需要一些时间。不管你信不信。 我还是要说，其实每次把病人推上手术台的时候，最想他平安无事下来的，就是我们医生。我们，对不起。 你还有别的要问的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就。八百米障碍。跑到三分之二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不行了。八千米奔袭，跑到最后一公里，天宇受伤了，我扛起了他。我知道他很痛。 他也知道我很累，但是我扛起他奔向终点的理由，仅仅是因为他想在场上，我就得扛他。你想说什么梁子，梁木泽？小军才八岁，我知道医院不是我的战场，我也知道现在医生。 所以我请你，无论如何，无论如何，一定不要放弃小军，好吗？明白了，我会转告张医生的。谢谢。